你只要把钱给他，这一辈子你都拴在他身上了，你都受他要挟。在9月20号那天晚上，这个警方发布了一个通告，然后呢，我就晚上没睡着觉，我赶紧起来开直播，跟大家一起研究这个案子，是吧？咱们是以这个警方他的通告为基础，然后感觉这个可行性，底层的逻辑到底是什么？经过一个半小时的时间，终于把前因后果给整得差不多了。然后呢，咱们这次就来一个简短版的，一个精简的，直接上结论。首先，根据这个公告显示，他们是属于这种劫财，没有其他的原因。他们两个人吧，是在这个9月18号下午14:57，两个人就进入到这个小区进行踩点去了。为什么呢？你想啊，他根本不知道这个厅长什么时候下班。普通人的话，你可能是5点半6点，厅长不一定，他得确认这厅长今天要回家，是吧？所以说3点他们就过来在这块藏着，然后到这个凌晨12:27的时候，他们就离开了。这就说明他们确认刘厅已经回家，且没有外出。到半夜12:30的时候，灯已经关了，肯定睡着了。今天晚上不会再离开了，他会防止如果这刘厅意外有什么情况，然后离开家，明天早上过来不扑空吗？对吧？一直到半夜12:30的时候，他们俩离开小区，并没有走远，直接去了小区对面那个酒店，在顶楼的楼梯间过的夜，在那会儿就待着。两个人大概率来讲是换边在那会儿盯瞅，因为就在这个楼的对面，我就盯着你这个刘厅会不会半夜突然有急事儿，然后离开小区，确认一直没离开。然后早晨6:49和7:07，两个人先后进入了刘厅他家那个楼。两个人不是同时的，怎么进入的不确认，有多种方式。有的人说冒充这个清洁工啊，或者是保安之类的，或者是跳墙也行。我在网上找到了那个小区外墙的图片，不太高，旁边还有停着车，你蹬着那个车直接就可以翻进去，或者旁边还有一些护栏。进入的方式很多，警方没有说啊，这块就咱们就不研究了。反正他们俩是进去了，分开，两个人是相差了18分钟，都去了13楼的这个楼梯间蹲守，因为刘厅他家就在13楼叉叉那个房间。两个人就在楼梯间蹲守干嘛？其实就是选择了跟孙德林一样的方式。你肯定会上班，你出门，我们俩直接就把你摁住，然后塞回屋里面，跟孙德林他们的手段是一模一样的。你叫门肯定是叫开，对不对？9:12，刘厅和这个江辉，他们俩同时在阳台上坠落，阳台上有搏斗的痕迹。中间的过程没说，这块有个很关键的问题，就是9:12两个人是掉下去的，对吧？那么他们俩什么时间进入的呢？这就很关键了，因为牵扯到他们进去了到这个中间有到底有多长时间，是吧？咱们正常来推理，如果说财政厅是9点上班，那么刘厅呢，他最迟也得是8:50出门，因为他是属于财政厅的这个家属楼，总共4栋，出去之后走几步就是他们财政厅的大楼了，那这走路怎么也得是5分8分的，所以说他最迟是8:50出门。然后咱们就算8:50出门的话，他俩直接在门口拿刀给逼住，逼住推进屋里，那么8:50到9:12这个中间是有22分钟的时间，这22分钟时间他们在屋里干什么了呢？这才是关键呢。也就是说，为啥江辉35岁那小子他能和刘厅两个人同时坠楼？这个不一样，他不是说一先一后，如果一先一后的话，那就是啥了，就是这个人他不想活了，他自裁自己跳下去的，至少后面那个人他是自己跳下去的，对吧？如果同时坠楼的话，那么这个问题就涉及到他们两个人很有可能就是厮打下去了。咱们现在就是分析他们这个坠楼的原因，从前面他们这个踩点来看，大概率他就是劫财，也保不齐有其他的行为，是吧？咱们就说大概率来讲，先定下来是劫财，这逻辑方面。如果刘厅他要是被别人扔下去的话，这个是行不通的。首先他并没有被人给绑的，你这么扔的话难度很大的，你别管咋的，一个女的你她手脚都没有绑的你就扔她，她不挣扎吗？对不对？而且从13楼往下扔
很明显就是杀人，你扔去之后明显就会被别人知道，马上底下就知道，就会有人报警，然后随即你所在的这个房间就会被人给那个啥给攻破了，就等于暴露自己。他想杀人的话完全在屋里面就可以干掉吗？就可以解决掉了，拿绳子勒死、掐死或者拿刀砍死，在洗手间之类的有多种方式，他为什么要从楼给扔去呢？这也说不通的。那说刘婷自己跳，这更说不通了。首先他人是厅长，他怎么可能自己主动往下跳？也就是说刘婷他不是主动也不是被动的，唯一一种情况就是意外，只有意外才符合他们两个人同时往下掉，对吧？然后咱们再回过头来，怎么会出现意外呢？那么就看这个时间了，咱们确认这里面至少有22分钟时间，这22分钟时间进屋为什么没有把这个女的给制服呢？两个男的都能把你逼到屋里面拿着刀，太轻松就给你捆上了，他们两个人没有捆手，没有捆脚，为什么？也就是说他们进去的时候之后经过谈判了，肯定是要谈判的。我们结合这个江一辉31岁那小子，警方公布他是欠债1200万，官司在澳门的赌债就欠了这么多，那么呢他们此次来劫财，你觉得如果他在屋里面找到了个几万几十万，甚至说拿到个100-200万，有意义吗？没有意义，解决不了他的问题。如果说他想拿到1000万，他连自己的赌债都还不上，况且还有一个朋友江辉呢，两个人合作，如果说在家咱们打个比方搞到1000万，那么两个人21天做5，一人才500万，还是解决不了他这一个赌债的问题。所以说他们这次来其实就是要干一个大的，况且1000万你很难拿走，咱们一个正常人，一个普通男人的体力，你拿1000万已经是极限了，谁家里头会放那么多钱？我们看到那个他那个楼，一看这家不会很奢华，会在里面放那么多现金吗？所以说这个钱他们要搞的绝对是千万级别以上的，那么家里面肯定没有那么多钱，所以说吧，极大的可能性就是他们俩进屋跟刘婷谈判，让他想办法给我弄钱，我们来了敲你一笔钱。如果说在这个过程中刘婷打了电话找朋友借钱呐，找同事啊，找家人给凑钱之类的，那么这个警方肯定能查到，是吧？但是呢没有这个细节。如果说他们是想让刘婷在那块想办法弄钱，那么这个时候呢他就没有绑他的手和脚，这是正常的。我也不怕你那个闹，我们两个人看着你那是很容易的事情，你不可能说把我们两个男的都给干倒，是不是？所以说就没有绑他跟他谈，这20分钟肯定是用尽了一些办法。我们看到这个图片上刘婷他身上并没有严重的外伤，可以说没有给他动用暴力手段，基本就是威胁。然后这个过程中20分钟呢，刘婷也应该跟他采取了斗智的这些策略。那么到这块就出现一种可能性，就是因为你手和脚都没有绑了，然后出其不意刘婷突然跑去这个窗口呼救，正好我们看到警方的公告里面这个阳台那块有打斗的痕迹，也就是说他跑去之后了，然后这个江辉过来追了。那么另一个江一辉很明显他应该是不在，对吧？如果他们两个人过去之后，两个男的可以轻松把一个女的给拉回来，可能是那个男的江一辉他正在翻东西，屋里面不翻得很乱吗？对不对？他在那边翻东西，然后只有江辉一个人过来追他，到了这个阳台那个窗户那个护栏啊也不是很高，两个人在这块产生了厮打，然后出现意外，两个人同时掉下来。所以说这块就是非常符合，对吧？你们觉得还有其他可能性吗？这个是比较符合常理的。如果他弄钱弄得少的话是解决不了眼前的问题，一定是要弄大量的钱，大量的钱在家里面不存在，那么只能是从外面调钱，调钱的话在那块协商用了这么长时间，甚至时间更长。咱们只是说8:50，如果是8点钟出门，对不对？他们是7点就到了，
就是八点钟出门，可能在屋里头已经盘旋很久了。这块出现一个疑问，有的人觉得说刘婷她不想活了吗？她去报警去，弄死她怎么办呢？可问题是，这里头咱们又想，刘婷她是个有身份的人，她年纪58岁，她经过这20多分钟或者是更长时间，她前后的考虑，她应该知道这个道理。咱们假如说，比如说她手里面有几千万，咱们打个比方，按照这俩小子要求，把这钱让别人给运过来了，或者是通过转账的方式，是吧？告诉自己家人，你把钱转到某某个账户上去，或者你买一些什么比特币吧，咱们就说这种概念啊。他支付了这笔钱之后，这事儿就了结了吗？张子强不也是这样吗？张子强对李嘉诚不就这样吗？之后我没钱了，我不还得找你要来吗？为啥呀？你要不给的话，那之前那钱说明你有问题啊。你有这么多钱，说明你这个钱来路不干净，对不对啊？以后没钱了还会找你要来，而且就算他们不来找你要来了，如果这俩小子某天某一个人出事儿，把这事供出来，你还是逃不了的，你还是问题很大的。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，刘婷他找了一个机会，到窗口我就喊人家，我就喊人救命，你能把我怎么样？赌命吗？我赌你不敢弄死我，因为弄死我你们俩肯定死，你们来只是为钱，不是为了杀人来的。如果说我喊人了，上了人把你抓住，你俩不够死刑。第一个钱你没拿到，你没有拿到钱，只是那个非法入室，然后用这种抢劫未遂的方式，对吧？你们俩不够枪毙。但如果你俩把我弄死，你俩都得死。你们俩才30多岁，我已经58，我不在乎。他是赌这种方式。其实我们看到这俩小子他也没想杀人，也就是过去之后他一定想把这个女的给他拽回来。最后厮打的过程中，那这个女的真急眼了，指不定啥样，是不是啊？连蹬带踹的，两个人就掉下，发生意外，两个人都掉下去了。然后现在这个问题就来了，那么那个江一辉31岁那小子他在干什么？因为我们从公告里头看得到，9:17江一辉将两个窗帘打结并绑在阳台中间的窗框处，企图通过窗帘下滑到12楼逃离现场时坠楼身亡。给大家看一下图片，来，就是这个两个窗帘打结，他在这窗框把他，然后他想往下滑坠楼身亡。注意时间点，9:12前面那两个人掉下来，9:17他往下来，中间隔了5分钟，这5分钟他在干嘛呢？他为什么不从门走？为什么选择从这个窗户下来？这5分钟其实他是发现了他的同伙和这个女的一起掉下去了，他很慌，然后他准备窗帘从这滑，差不多时间浪费在这儿。他不可能不知道从门走，他一定知道。再傻的人吧，我从门进来的，我从窗户走，13楼疯了，他没有这个智商吗？那么只有一种情况，就是门出不去了。门为什么出不去？有一种情况就是邻居发现了，邻居了过来咣咣敲门，对不对？或者是这个人掉下去之后下面有人认出来了，因为他是财政厅的这个家属院，刘厅大家都认识，至少保安肯定都认识的，一看就发现了，然后赶紧就都知道住在哪儿了，有人已经从楼下往上上了，来找人了了，或者是邻居过来咣咣敲门，发现屋里有问题，喊救命什么的，所以说门他出不去，对吧？还有一种可能就是这门的门锁他打不开，咱们上次直播的时候有人说是那个门密码锁的，有这种出去之后了得用指纹的，就是用指纹一按这门才能开，在里面也是的。还有一种就是说咱们这家里的防盗门的，有的人家就是，我去朋友家有一次也是这样的，这门哎怎么打开啊？啪嚓一反锁之后，不知道摆哪个东西，然后打开，捅半天怎么开？他有可能也是这种情况，过去捅，他就门就开不开了，对吧？他在楼梯间，
他们两个人留下了两个黑色的背包，然后里面有什么那个绳子啊，有钳子啊，一些作案工具都在这个楼梯间留着呢。为什么留在那儿？当时他们可能放在那块儿，突然这个女的家门一开，他们俩来不及拿那包了，赶紧人出来，就忘了放在那儿。他这时候想出去也出不去了，就说要么是门外有邻居，或者有人上来，再或者说这门由于这个反锁的设置，他不知道怎么开，打不开了。所以说迫不得已，他必须选择从窗户走，没有别的路可以走。那么从这个窗户走，他怎么就给掉下了呢？窗帘明显没有断呢，是不是？咱们那天分析了很长时间，这一直是很困惑的一个事情。后来我突然就想起来了，我那年去宁夏，我玩那个就是部队爬的那个绳子，一个绳子这么往上爬，在爬之前我觉得可以的，是不是？你像我正常，我正手做引体向上，我能做八个，我这体重还稍微轻点，我觉得抓着它，我这几下就上去呗。看电视不都那样吗？或者是从楼上这么下来，可是一上去我就发现抓不住啊。我做引体我可以这么做，手抓着那横杆可以，你抓着竖的就抓不住了。特别是像这种窗帘，它比较滑，你试试就知道。在陆地上，你把这个窗帘绑在那儿，你可以使劲这么拽，你可能拽掉200斤的东西。但是如果吊着的话，你一下就抓不住。这个问题就在于这儿，他高估了自己的实力，他被一些电影电视剧给骗了。正常来讲，咱们说吓得慌，这个头绑在那个窗户上，另一头要绑身子给缠死了，然后这么借助身体蹬着墙，你只要蹬着点劲儿就能抓住。如果就垂直的话，肯定抓不住。我在那玩那东西，我使多大劲的就抓不住，我才知道不一样。然后他从这块一抓，他想往下滑，怎么滑呀？停不住啊，那东西呲呲的一下就滑下，摔死了。然后咱们群里头啊，那个昨天还问说，白哥，你说他到12楼他怎么想的？那个人12楼有人怎么办呢？那12楼的窗户都关着，他怎么进去？首先他现在没得选择，门出不去，12楼啥情况到时再说了，因为这是他唯一一个能逃出升天的这么一个门啊，只能从窗户走。12楼有没有人那就再说，况且有人你能怎么样，对不对？我就顺下来了，这个玻璃如果窗户没开，那玻璃一脚就踹开，咔嚓一脚踹开了就进去了。你屋里有人怎么样，弄死他啊？你试试，在你家就一个人夸就进来了，然后我就说我是物业的，我是消防的，我是你家邻居，上面着火之类的，你就拿刀把人砍死了，有人又能咋的？况且这个时间9:17，有很多家人都上班了，还没有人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个不在他考虑范围之内，况且他没有办法，我不走这条路就更是那就瓮中捉鳖了。至于跑出之后下楼了被人认出啥，那都是到时再说，因为没得选择，对吧？所以说他就是这种方式给出了钱，也是意外死亡，三个人都是出现了意外，掉下啪几下摔死了。那么咱们这里头再回头来看一个问题，就是劫财的问题，这一下就全解释通了。正常来讲，警方已经事后把所有道路涉及他们的监控都给调出来了，他们也不可能傻到说这个路上监控的问题，他们也没有蒙面，也没有戴口罩之类的，就算你蒙面戴口罩，顺着这轨迹也能给你给揪出来，他们根本就不在乎有监控的问题，对吧？如果普通劫财，你就是想上他家来搞一笔钱，在屋里头搞点东西就走，那么这种方式无疑就是自寻死路，肯定能给你抓住。然后他们为什么非得要这么干呢？其实他们根本就不在乎有监控的问题，因为我们过来了看什么，就是来敲竹杠的，我敲你一笔黑钱，你的钱，他们在赌留这个女的家里面的钱是黑钱，我让你给我弄一大笔钱，你这么多钱到我们手里，你敢报警吗？你报警你问题很大啊！你不报警咱们两清，他赌的是这个。我们之前讲过很多案子都是这样的，
有一些这种歹徒，他专门奔这些，不太干净的一些贪官下手，那么拿到你钱也是白拿。咱们曾经说过一个，有俩小子就是写信，他都人不露面，专门给这些那个官员写信，然后给他打账，往账上打款，那都收到了很多钱。他们走的是这个，所以说我根本就不在乎你监控的问题，他们觉得只要运作的差不多，可以全身而退。我们明显看到在这个整个过程里面，他们没有任何说什么仇杀呀、情杀呀、什么什么其他的行为，他就是奔着钱来的。只有这样解释，整个逻辑才是通的，不考虑监控的问题。否则你用别的方式，那肯定是能给你查出来。明显他们根本就不想杀人嘛，因为杀人进屋直接马上就杀死，关门走人，那多快呀，谁能知道啊，对吧？进去了磨了那么长时间，意外坠楼，就是他们是不想死的，就是奔钱来的。所以说警方这个通告吧，非常合理的解释了整个案子的这个原因。最开始乍一看这个公告觉得不合理，说这怎么可能两个人都坠楼了呢，是不是啊？然后怎么可能那个到他家来劫财了？你劫财的话，那肯定是被发现的，抢到钱之后了一定被发现。况且那哥们开玛莎拉蒂，然后能欠那么多钱，你到他家能整几个钱呢？家里头没钱的，谁家里现在有现金呢？当年李嘉诚那不也是打电话从银行调的钱吗？家里会放那么大现金？这个年代了，谁家有现金呢？就是说行不通。但你仔细分析，哎，还只有这样才能行，别的方式还真正有扯淡呢。警方在这个案发后的一天时间就把这东西出来了，就说明这个东西非常的简单，现场就有这么情况。这个案子发生后嘛，就我直播完了，有这个观众给我留言，给我发的图片，说白哥你看看这啥，那个江一辉他的老婆在网上发声了，说这案子可能有问题。我给大家看一看，他的老婆在网上起名叫这个新辉石木啊，他的原话就是：我老公一直在家里边啊，本分做生意，这次也是出去谈生意。他说这次生意谈成，我们也能好过点，可是出去之后再也联系不上了。他上有老下有小，是一个乐观的人，他不会想不开的。你们说他绑架了厅长，然后自己跳楼啊，早几天他就不见了，信息不回，电话不通，我们是不是可以怀疑他被害了？现在还要被诬陷，先归于公道。哎，你听着好像是他挺冤枉似的哈，好像这里头有问题。还有这个是他那个短视频平台的这个账号啊，我是死者家属，他老婆叹号，老公好几天联系不上，为什么突然传来的死讯我们接受不了，他鸡都不敢杀，会绑架人吗？我必须为老公讨回公道，绑架人自己还跳楼，他上有老下有小，我没有说法。哎呀，这个事情吧，我跟你这么说，你们不要以为他是受害人家属他更加受害人了，咱们说嫌疑人啊，你们不要以为嫌疑人家属说的就全是真的，每个人在说的时候都往自己身上那个贴金，任何一人他在说自己家人的时候都说，哎呀，又是好人呢，又善良如何，顾中海之类的，那都说的好话，这个东西跟那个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现场，是不是？正因为他说这些话，恰恰反映了问题。她老公说出去谈生意，这个要谈成了，日子就会好过一点。你们觉得她老公出去作案会告诉她老婆吗？老婆在家等着，我出去帮厅长的，整完钱之后咱们过好日子，会吗？不跟你说才是正常的呢，这恰恰说明了更是这样，对不对？说平时连鸡都不敢杀，这个那的，鸡都不敢杀就不会去绑架人了吗？照你这么整的话，那些案犯都要调查他以前敢不敢杀过鸡就完事儿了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吧，他老婆说这些东西根本就是无稽之谈，根本都不需要考虑的。我最开始看到这个警方通告之后，我也是想不明白，可是呢我们把这东西分析一遍之后，哎，只有这样才合理，其他你所有都是不合理的，你其他理由无论怎么贴都是有逻辑上的漏洞，只有这个严丝合缝，一点都不差。你说具体的细节他在屋里说啥话了不清楚，但咱们通过那一天晚上啊两个小时这么推理分析，跑不出这个范围的，时间至少22分钟，这22分钟为什么没有杀人，还没绑着手，然后才导致这掉下去的，然后他为什么要从这边往下出来，
真的只有这样才合理，只有这样他们才不怕被监控录着。事实证明全录下来，人根本就没在乎，赌一把，赌这个厅长能向他们妥协。没想到发生了意外，那两个人在那块喊，在窗口在厮打的时候就不好说了，具体发生啥不清楚了。厅长在政治和性命之间怎么选择，他苦恼了吧？那你说你碰到这种事情怎么办？你怎么办？我觉得厅长他的做法是没错的。假如我本人遇到了，我可能会想办法给钱，对吧？假如我是厅长那级别，我肯定不给钱，我一定找机会，就是喊人报警或者拿起武器跟他拼了，一定是这样的。他要的钱绝不是小数目，我们从1200万就能看出来，他至少要2500万才能走人，对吧？他想把这个赌债还上，最低1200万。他那个朋友，我跟你白来了，那咱俩做一样，肯定一人一半啊。我操，整1000万都给你，我跟你白跑一趟，不是白跑的问题，但是背上这么大一个案子在呢，要命的案子，整了几千万，只要到手，那肯定要枪毙的。你没整来，那是那另一回事儿。如果这钱到手了，那逮住就毙。我冒着生命危险跟你做事儿，然后钱都给你，他至少要挣2500万呢，对不对？那2500万如果拿到手了，你要报警了，那自己政治生涯就结束了，换他一条命，拿自己的前途，拿自己的退休金，所有东西来换他们两条命，你干吗？厅长肯定不干。可是你要不报警，他还有下次，对吧？我还有下次，我缺钱了，我还得找你要来。你有能力，如果他不找你要，他也没有下次了，他哪天出事了呢？他出事这事儿给你捅出来，厅长你不保我一下吗？你不保我，他们就把这事儿给你捅出来，你怎么办？这必须干他，你知道吧？我觉得这个刘厅长他做的绝对没毛病的，你要站在他的立场上去想，他58岁了，到这个位置，他不可能想不明白这个问题。这种事情都见多了，哪天这老小子出事之后告诉家人，给你刘厅长捎句话，你要保我的，你要想办法给我保出来，否则我就把之前2500万的事儿我给你抖出来，反正我也摊事儿了。你只要把钱给他，这一辈子你都拴在他身上了，你都受他要挟。